哎呦，坏了里边。怎么那么厉害？他儿的色体，就是光在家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辉啊，今天来到了南营牲口市场啊。这是大封皮啊，后蹄子是歪的。哎呀，这是个大封皮啊！你看拉的一层层的。可不，都拉的跟前头没一样是吧？对。这是后蹄儿啊，咱们看一下，后面有个蹄子，它是歪着长的。这个蹄子从蹄腕呢已经严重变形了。这么大的蹄子，跟榔头似的。这蹄子还是不硬是吧？不硬。给他护着这个。这个厚，对，我说使这个车站不动了，这个车往后，这么快呢？那个4个大封蹄啊。走回来吧，这个看看。我来了，我找你的。我要那这叫什么？这第3回子要是22块，他们22块8，我给家带22块5。我走，我走，有，有。好了，别动了。动了，好嘞，这就好了，给你。鱼，鱼，哎呦，一到家伙。鱼，坏了。鱼。跟这个是。坏了是吧？坏了。我看。别动，站住。别动，站住。有。鱼。是新那个。啊？你看你紧听这个，我说他嫂子。你这有呢？站住！不动。动。鱼，看，这个哪儿都。
他能把他那上来劲掉。辣亮里头，这里头那还混呢，贵的。坏了，坏了里边。差点把成了。里边都空了，透了气了。对，透气了。差点吧。是。哎呦。这毛驴就好受了，好受不了。对，你中了。哟，里头糊刀的。哦，打的还是厉害。绿了，看。看。怎么拉不裂？他这色体。他这得圈里。一个好踢的都没有啊。就是往在圈里放一样的样子。这个也是这个。这个毛病一样跟这个。里边躺着多少东西吧？看一下梯子修好了，是不是特别的漂亮？舒服了啊！